Hi guys, welcome to Black Castle on Own Family Channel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Candy 妈咪。今天呢，要和大家介绍，最近啊，我在中国一个购物网上淘了个电脑椅子回来哦。而且啊，2015年我就开始在网上淘了。现在呢，我要开始 unboxing 了，装上那个椅子。但是其实箱很大，我已经拆开了，就是我身后这些零件。其实啊，如果你有问题啊，不会装上的话，其实内有附上啊安装步骤啊，还有一些零件的讲解哦。现在我们跟坐坐，马上开始哦。刚开始啊，前面的步骤还蛮简单容易的，只是问题是出现在椅子背靠和椅子坐垫上，问题还蛮拖了我很长的时间，因为我一个人嘛，我没有力把那个椅子背靠压下去，而且我尝试很多办法也没有对上，而且我以为是可能一些问题步骤出错了，所以只好问阿里旺旺，问一下买家，这个怎么办，对不上口，那所以就锁不上螺丝，买家给一些意见建议了，然后只好叫老公帮忙，在老公的帮忙之下，很用力的压，然后椅子背靠和椅子坐垫对上口了，然后可以锁上螺丝，其他现在后面的步骤就很简单了。如果你想了解我在哪里购买这张电脑椅子的话，那个 link 在以下，你可以点击然后去了解更多详情。整体上啊，这个椅子还蛮舒服的，椅子坐垫啊，坐下去完全就是很舒服很软，然后你的椅子背靠躺下去完全是对准你的腰型，而且还有头靠，而且整体上坐下去就很舒服，完全你就不想在那边在那个电脑椅子上做工了，你只想在那边睡觉而已哦。而且宝宝也坐得很舒服哦，宝宝很开心哦。Thanks for watching. Don't forget to like my video. And last, remember to subscribe my channel. More video coming soon. Bye.